用了我们厚的专柜等级的产品。所以在这边大家呢，我们待会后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我们英爱三宝有3个秘密。来，我们呢先发我们号码牌，拿到这号码牌就是可以待会直接免费兑换我们的英爱三宝。待会我们的舞台活动还有更多的礼物要送给大家哦，所以可以先拿好我们的号码牌，然后来到我们的前方，先稍等一下。待会呢参加舞台活动，我们还有像是我们的赠品啊，还有我们的大礼物，最大奖呢总有许多的精美礼物要免费送给大家。好，所以我们现在听到声音的朋友们，现在都可以呢赶快移动的脚步来到我们后的专柜舞台前方集合，来我们那边的美女靠近一点。那么呢，我们第2场活动待会马上就要开始喽，要跟大家呢来介绍呢，就是我们的代言人李英爱呢维持10年肌肤呢永远不衰老的秘密。所以呢，想要了解，想要把我们英爱三宝的保养品通通带回家的朋友们，赶快移动脚步来到我们现场。那么现在主持人的手中呢有号码牌，拿到号码牌的呢就可以在待会舞台活动结束直接来免费兑换我们的英爱三宝。好，所以呢听到声音的朋友们，来脚步不要走太快，赶快移动脚步来到我们后的专柜舞台前方集合。有我们那边的朋友们，赶快把握机会，把握机会，想要兑换我们英爱三宝，来了解我们后专柜舞台活动呢永远不衰老的秘密了。这边号码牌帮我们拿下，然后呢等下可以结束免费兑换，直接免费兑换。好，那我们这边美女再靠近一点点，来这免费参与都可以。好，今天先跟大家呢来介绍一下，现场朋友们有没有人知道呢？我们后是来自哪一个国家的品牌？韩国。来，我们先送给你，没错，韩国。那么大家都知道呢，我们的代言人维持10年的代言人是谁？李英爱先送给你。好，那我们呢接下来问一下，现场有去韩国玩的来举手一下。好，2位都去韩国玩。那去韩国玩一定要买的伴手礼是什么？来，随便讲都可以。什么？哎，你好快就揭晓了，我们人参。好，我们再送你一张我们的礼物，没有错。我们去韩国玩呢，一定要买人参，而且一定要买红参，对不对？为什么一定要买红参？来，号码牌先给你1张，等下可以直接免费兑换英爱三宝。好，为什么一定要买红参呢？因为我们接下来就是要介绍我们李英爱维持10年青春永驻的秘密，就是我们的第1宝红杉参清气面膜。大家可以看过来一下，就是我们这个红杉参清气面膜。那我们可以先给我们的现场朋友们先来体验一下我们的红杉参清气面膜。好的，欢迎我们现场的美容顾问，可以帮我们现场的朋友们先来擦一下。好，大家可以涂我看看，我们这个红杉参清气面膜有什么功效呢？它可以让你的皮肤呢 Q 弹紧致，缩小脸，还可以达到消水肿的功用。那我们现场朋友们都可以先来到我们美容顾问这边，先来帮我们体验一下。那我们今天只要来到现场，那我们号码牌先给1张，在最后结束就可以直接到里面直接免费兑换我们的英爱三宝3件宝物。李英爱呢长久以来的秘密，直接让你一次带回家。好，我们先擦擦看。好，我们这个红杉参清气面膜呢，它就是呢可以让你的脸上呢有紧致、弹力、Q 弹，最重要是缩小脸。大家都想不想跟主持人一样？我们都想要变成小 V 脸的举手。哦，举最快再给你一个，没有错，大家都想变成小 V 脸，对不对？这女生的脸超 V 的。好，所以呢，这时候主持人跟大家介绍一个秘密，我们除了呢涂这个红杉参清气面膜之外，还要搭配这个。来，现在妈妈可以跟我说这是什么？我们这边靠近一点点，这是什么？刮痧板。来，你打得很快，再送你一个，没错，这是刮痧板。那我们接下来就要呢，借由这个刮痧板呢，来跟大家说一个秘密。我们呢，光有用这个红杉参清气面膜还不够，接下来我们要搭配这个刮痧板呢，让你每天只要5分钟，轻松打造小 V 脸。来，我们呢有没有美女借我一下好不好？应该不会害怕。好，来妹妹，让我们转过来。好，我们就这个妹妹来示范一下。那么现场朋友们，主持人偷偷告诉你们一个刮痧的秘密，有8个字，这个8个字记下来，你回家呢都不要问别人，只要有这个刮痧板，你自己都可以达到刮痧的秘诀哦。这个8个字就是由下到上，由里到外。好，由下到上，由里。好，大家都已经记住了。接下来来，妹妹记我一下，我们有简单的3步骤，记得哦，3步骤让您轻松打造小 V 脸哦。妹妹再往里面靠近一点，让大家看一下。好，第一个步骤呢，就是我们要由下到上，所以要由下巴，我们轻轻的刮到我们耳朵哦。好，这个动作有没有觉得非常的舒服？有。好，来，每天回家就妈妈帮你刮一下，长大就变成一个美女了。好，这是第一个步骤，记得哦，由下巴到耳朵。那么第2个步骤，我们都想要苹果光，对不对？都不要打腮红，最好呢天生就有白里透红。所以苹果光我们就要刮这个颧骨，所以一样我们从鼻翼里面慢慢的刮到外面，刮这个颧骨。好，每天呢只要5分钟，让你打造苹果光。好，那第3个步骤最重要，我们最常忽略的地方是哪里？有没有人知道？不知道，额头。有没有发现你很多地方都擦了，发现额头就最容易被忽略掉，而且额头最容易干，所以我们额头的妹妹就一样从我们里面这个鼻翼的中间慢慢刮到太阳穴。啊，我们
们现场呢，还是有困美吧，就是每天都睡不好啊。我们每天睡前呢，这样刮一下，你可以发现我们上面有很多气节啊。刮一刮之后呢，回家你就会好睡很多。好，我刚刚讲到的，我们总共有几步骤？3步骤，来这边你举最快，没错，3步骤。那我们刚刚第一个步骤是从哪里刮到哪里？好，我们这美女先给你个见面礼，没错，由下巴到耳朵。那么第二个步骤要打造苹果光，打造苹果光要刮哪里？来，这美女要不要给你一次机会刮？颧骨，对，没错，来颧骨，就像刮颧骨了。我们先给你一张号码牌，等下结束可以直接免费兑换英爱3宝，让你把3个宝物一次带回家。好，那我们这个步骤就是呢，我们希望我们的额头闪亮亮，所以呢要刮的地方是从额头刮到哪里？太阳穴，我们这个美女太阳穴对不对？来，这个美女长得好韩系哦，对不对？非常符合我们的品牌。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已经打造完小 V 脸了之后呢，我们先给你一张号码牌，结束可以直接兑换我们的英爱3宝。好，接下来跟大家说第二个宝物，仔细听好喽。来，我们现场呢有没有就是早上起来会有起床气，或是常常觉得情绪不太好的，来举手一下。好，都不敢承认，好，大家都说我脾气就很好相处。好，其实呢，我们呢有时候脾气会觉得不阻拦，有郁闷的感觉，我们的皮肤也会。好，皮肤怎么觉得郁闷呢？就是有时候你会觉得皮肤塞住了，有些气节打不通，所以这时候我们要介绍的第二宝叫做蜜铁循环精华，要让你的皮肤呢解郁闷。那我们现场先给大家呢来涂一下我们的蜜铁循环精华，那待会有请我们的美容顾问给大家呢涂抹一下这个蜜铁循环精华哦，做理台就是可以让皮肤解开郁闷，让皮肤开心起来哦。那么让皮肤开心起来要做什么呢？就是呢，你之后擦一些保养品啊，像是化妆水、精华乳，还是呢你要擦一些乳液，都是更好吸收。美女好了解，没错，这就是我们的蜜铁循环精华啊，它可以涂抹看看，非常的清爽不油腻，很好推开，对不对？那么这个简称2个字叫蜜循，好，蜜循。好，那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里面有一小小颗黄色的颗粒，这个颗粒叫做解郁丸。好，刚刚说到我们的蜜循里面有黄色的颗粒，那个黄色颗粒叫做解郁丸，没有错，解郁丸。好，那么呢，这个蜜循呢，就是可以让皮肤解开郁闷，皮肤开心起来之后，你要擦化妆水、乳液、精华液都更好吸收。那么大家也很好奇，哎，这什么时候要擦？都不知道对不对？跟你们偷偷讲一下，我的蜜循呢，就是在你清洁脸部之后、洗完脸之后的第一个步骤，第一道程序，就有点像前导液，先把它擦上去，之后让皮肤开心起来，然后之后呢，相信大家都很聪明，都跟我一样，接下来就是要把所有最贵的、最有营养的、最有价值的，赶快往脸上涂，对不对？因为这时候吸收度最好。好，所以呢，来我们这边先给你一张号码牌，大家可以直接免费兑换英爱3宝。哦，对，我们来参加我们的活动。好，没错呢，所以这时候要把所有最贵、最有营养的赶快擦上去，对不对？这时候就要介绍这个噔，就是我们的气球上叫做重生蜜贴。好，那我们给大家呢涂抹看看我们的重生蜜贴，这是我们的代言人李英爱维持10年的秘密哦。大家有没有发现大肠经从我小时候真的不夸张，从我小时候看到长大，哎，我们的大肠经都一样，都没怎么变，甚至跟里面一模一样，对不对？这就是我们李英爱小姐的秘方哦。因为呢，她用了10年，就是用我们这个重生蜜贴。那么这个蜜贴呢，也称是无后的明星商品。每个客人来呢，买的最好、卖的最好的就是我们这个重生蜜贴。好，那它有什么功效呢？让大家说，跟你们大家说一下，它号称3合1的童颜针。好，3合1哪3个？要记住哦，等一下记得这3个就可以送出我们的大奖哦。好，我们3合1，第一个你要不要猜猜看？你觉得3合1像什么美白啊，什么都可以猜猜看。你觉得第一个功效一定要有？就是小心哦。功效就例如你希望的皮肤美白啊、抗皱，那你觉得第一个功效一定要有保湿？对，没错，美女讲到重点，保湿我们就说保湿才会白，所以有时候你涂那些美白产品涂了很多，最重要的就是保湿做好，你就会白了。所以第一点保湿很重要。那么第二点，如果你希望你的皮肤呢看起来呢像小朋友一样，就是你的皮肤要有什么感觉？弹性，就是紧致，对不对？哦，讲到重点，我们的第二个功效叫做紧致，所以我们3合1童颜针，第一个保湿，第二个紧致。那么第3个，你总希望你越老之后皮肤会往下垂，所以你希望你的皮肤怎么样？紧致就是拉提，对不对？拉提，所以要记住哦，我们是保湿、紧致、拉提。好，那我刚刚说到我们的3合1童颜针是哪3个？好了，我们美女保湿、紧致、拉提没有错。那我们刚刚前面介绍了从第1宝、第2宝到第3宝，介绍了这么多，对不对？再跟你们说个秘密，为什么我们这个呢重生蜜贴卖的这么好？是因为里面有满满的紫河蜜丹。你们知道紫河
叫做纸盒。纸盒跟你们说一下，就是胎盘素，所以里面呢含有一些胎盘素呢，可以让你的皮肤呢维持青春永驻的秘密在这边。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后面跟外朋友再往前一点点，先给你们我们一些见面礼。好，先问一个最简单的，请问一下呢，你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来自我们的哪一个品牌？哦，没有错，来见面礼直接送给你。好，接下来主持人来送出是我们今天的大奖，来看一下我手中这个，真的刚刚我们现场朋友们来到这么久呢，最期待就是可以把大奖给带回家，对不对？所以这时候主持人问一个最难的问题，只要可以回答这个问题呢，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个大奖带回家。那我们等一下呢，为了公平起见，用举手的方式，谁手举得最快，我就选谁，好不好？好，那我们刚前面介绍了林爱有3个秘密，第1宝、第2宝、第3宝，你只要可以讲出这3宝的名称呢，我就把我手中这个大礼送给你。那我们数到3哦，然后放下，来，1、2、3，不是，好，这个。来告诉我3宝，第1宝是第1宝是那个面膜，是面膜，红杉生精气面膜。那么第2宝要我们的皮肤解开郁闷的是，对，蜜寻，对不对？那么第3罐就是我们气球上的。好，没有错，美女直接把这个送给你，回去可以分一下，对不对？里面非常的多。好，那么如果没有拿到没有关系呢？你们还想不想拿到大礼？好，想再大声点，想不想拿到大礼？好，主持人加码，我们再来送出大家1份大礼。好，这时候呢，要考验大家的肺活量，因为我知道有些人刚刚来，前面都没有听到，所以我们要用最简单的方式，我们只要喊后，喊得最大声，手举得最高，我就把我手中这个送给你，好不好？那我们先来试一次，来，你们最爱的品牌是？好，不够大声，来，你们最喜欢的品牌是？好，我们再大声一点点哦，最好可以让那边的人对爱都听到，好不好？我们再说，来，我们最爱的品牌是？好，那我们呢要比赛要开始喽。来，请问一下，你们心目中